丁宁呢？他先回白杨洞祭奠薛洞主了。对了，续天神诀真的可以治好他的阳亢之体吗？其实他应该很清楚，这续天神诀只是一门内功，对于破境和修行根本没有什么帮助。但结合天地元气的辅助，对身体的修复倒是极强的功法。这一点我多年前就已经跟他说过了。你说丁宁？不是，我说的是梁惊梦。你们这一路走来异常的艰难，虽然你们怀有复仇之心，可是元武已经不是当年的他了。你们想要找他复仇，恐怕要付出极大的代价。这么做真的值得吗？丁宁是与此事最无关的一个人，他都这样坚定，更何况我呢？当年巴山剑场那些江湖人，本可以肆意而活，但他们为恒浴血，毫无怨言。这样的义气，不应该被辱没。是啊，不应该被辱没。如果我早点放下仇恨，或许你们这一路走来就不会这么艰辛了。行了，你去找他吧。谢谢。这次不要再错过丁宁了。我自己看不开，也不会轻易放下。师兄曾经说过，如果有一日他若离去，也便是喜丧。如今你身体已经有所好转，岷山之行，我白杨洞也甚为荣光，也算遂他的心愿。全部是缓解阳亢的丹药。师父，您对我太没有信心了。我倒要看看，谁敢为难白杨洞的人。
我很期待你在岷山剑会上的表现。如果你真的能以第一胜出，那还真的就是风光无限的事情。师父在上，丁宁在此以剑为誓，必用手中之剑屠尽令宁修为至丧之人。啊，我们都好，都好。你小子什么时候攀上太子这个高枝了？您不满意啊？老脸甚是有光。丁宁，师父，不可！为师迂腐朽骨苦身，本来就时日无多，何必浪费这灵药呢？徒儿，为师救徒儿，理所应当。洞主，否好。救我师父！师父，徒儿赢了。你不错，为师要谢你，你给了为师此生最大的风光，要高兴，要高兴，要高兴。大师兄，我想替师父报仇。师兄知道谁是凶手？王后身边的荣宫女。荣宫女绝非主使。正是因为如此，师父才不让我们报仇。他清楚，荣宫女只是一枚棋子。他更清楚，荣宫女身后的人，我们根本办不到。可师父明白这是被害。如若我们毫无作为，便更会让世人看清了我们白羊洞。师兄有什么打算？王宫我们进不去，可2日后，便是王上预定的剑会封赏大典。届时王上王后都会出席，我要挑战荣宫女。我和你一起去。不，我要单独挑战她。师兄的修为虽然扎实，可是荣宫女应该已经到了第5境，光凭你一己之力，恐怕……师父既然已将白羊洞洞主之位传于我，我便有责任保护好每一位白羊弟子。你应该清楚，此战不让你去，并非我江离想要逞什么英雄，而是此一战，
关乎我白杨洞声誉。无论胜负，我都要让王后和天下人知道，对于师父的死，我们的态度究竟为何？白杨洞对丁宁的恩情，丁宁此生难报。既然如此，丁宁定会保大师兄全身而退。突然间沉默寡言，可是因为薛洞主之死，还有另一件事。看来此事事关我的态度。如果我要找袁子初帮忙，你会不会又觉得我在利用他？不过利用他罢了。我的态度不重要。不。以前我有很多的时间，我想和身边的人一起去做很多的事情，因为一切东西都在我的掌控之中。然而师父的死点醒了我，让我知道尚有很多事情是我无法算计的。我开始去改变曾经的自己，去珍惜身边的每一个人，哪怕只是他们的一个态度。而你的态度尤为重要。如果当年他能如你这般想，那后面的事情就不会发生了。罢了，不说他了。你想怎么做？杀死师父的是叶真身边的荣宫女。他杀了薛洞主，是想让孙行夺魁，所以叶真想要续签神诀。应该是的。大师兄想在2日后的封赏大典上挑战荣宫女，所以我们需要袁子初帮我们递交一封挑战书。你向袁子初提出这样的请求，其中的利害关系他不会不懂，但此事与他无关，他会答应吗？我会像上次一样，跟太子公开所有的利弊，选择权依旧在他手里。而这一封挑战书，也算是对叶真的试探。即便太子他不答应，大师兄还是会在封赏大典上当面提出挑战。你真忍得住不出战？师父和大师兄的恩情，恐怕我此生都无法还清。而我唯一能做的，便是在挑战之后，让白杨洞全身而退。相比直接挑战，保住白杨洞更难。这才是你应该做的。不过逝者常矣，薛洞主生前最喜欢看到你们朝气蓬勃的样子，眼下这般悲戚戚的模样，他看到怕是要生气了。我们出来很久了，该回家了。这一次不要再错过丁宁了。
你怎么在这儿？是我叫你们来的，上有公孙小姐未到。为了什么？我们几个能聚在此，当然是为了孤山建造。你们果真把彼此手中的线索合并了吗？不错，我们已经达成一致，想让公孙姑娘与我们一起行动。若你能加入，便更好。虽说上次劫狱不成，但好歹也算驾轻就熟了。之前我们拿到的地下水图是假的，现在连水牢入口都不知道，你们就这么去劫狱，岂不是太草率了些？本来时日就已不多，再危险也要去。你们怎么知道时日无多？是我于是探得的消息，朝廷要在3日之后斩杀林主酒，若再不行动，孤山建藏的线索岂非就此消失？朝廷密令，于是怎能轻易探知？怎么？莫非消息有诈？不，我的确收到消息，3日之后在大福水牢处斩林主酒。朝廷密令监天司城防，以免大逆，趁势劫人。你的意思是，纵使于是神通，这消息本身属于朝廷密令，如今却这么轻易地被我们知晓，像极了朝廷刻意而为之，为了瓮中捉鳖。我白日里才得到密令，你们夜里就聚集在此，时间隔得如此之近，除非有人刻意走漏消息，不然这件事怎么都说不通。公孙小姐很熟悉地下水道，就算是我们救不了人，凭我们几个人的修为，想全身而退也没什么问题。现在还加上你来里应外合，好热闹啊！真仗着自己的修为高，就这般大意。我去。陈剑手，真没想到白供奉还不只是监天司的供奉。陈剑手来得正好，神都监隶属王室，叶四手他与大逆密谋造反，意图劫狱，你我当即刻禀报相国大人。是王后？王后一早便怀疑。还是王上？原来真是王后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早就提醒过你了，身边被安插了眼线，叶镇的人今夜跟踪你一路了，难道到现在才察觉吗？他是叶真的人，王武还这么器重他。风鸣的人心果然都是冷的。你又跟踪我，你看你都找的什么人去救林主酒啊？你早就知道3日之后出斩林主酒的事吧？神都监和监天司是同时收到消息的。你早就知道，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你说的最后一件事情，就是去救林主酒吗？我说了，
我做完最后一件事，一定会离开风鸣。刚刚动静太大，我叫他们回去等消息了。我有话对你说。这个交给你保管。我要去做一件事，做完之后，我就离开风鸣。你要去帮白山水他们劫狱？大府水牢里的那个人，真的就这么重要吗？师父当年灰飞于恒王宫时，他便在身侧。若不是宁死不屈，也不至于在大府水牢苦熬10年。大府水牢你去过，知道那里的可怕。在外面的人尚且惴惴难安，更何况里头。计划好了。没时间了，只剩3日。师父若是还在，也一定会救。我只是被你的话感动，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如果师父还在，他一定不会希望你总是愧疚当初的样子。你又没有做错什么，师父只会感念，幸亏那日你并不在风鸣。你只管保管好灵牌，好好修炼续天神诀。如果和林煮酒都没有命逃出水牢的话，在这个世上，师父就只剩下你一个弟子了。你一定要保全自己，切忌莽撞寻仇。我走了。等一下，你上次不是问我，师父有没有跟我提起过你？他其实有提过。师父说过什么？他说你是他最得意的小弟子。他还说，秋水见遇水则刚，遇旱则弱。但是对于你来说，
最重要的则是，汉时要小心，遇事则更需要谨慎。你耿直性急，即便隐忍了多年，却仍需注意。完美的建议，更需随时保持警惕。即便是占了优势，更是不能掉以轻心。师父，都行了。再见一起。你留下了风景。事情正如丁宁所料，终要走到这一步。可他没有想到的是，牵连其中的人却越来越多。赵四、薛王许、叶策冷。梁金梦，一个死了多年的人，今日仍然牵动着每个人的内心。到底我们所做的事情是错还是对？秋水剑，遇水则刚，遇旱则弱。可是师父，每逢下雨之时，我就更难控制。遇水更需谨慎。师父，此生此念，唯有此法，报您一世情。唯愿来世再相见。
皇上来了。怎么样，昨夜歇息的可好？谢皇上关心。天冷了就应该盖厚的被子。娘娘，臣妾近几日闭关，还没来得及过问。皇上10年没去名山，不知与那百里素雪谈得如何？寡人与他一向是话不投机啊，而且朝廷跟他约定了不干涉民山，寡人去就是走走过场而已。想来也是如此，只是不知这剑会的魁首能否悟得续天神诀？王后对续天神诀感兴趣？听闻那神诀能助人到达8境，任谁都会好奇吧？我知道了，王后，你是想破入8境？王上已到达8境，臣妾自然要紧跟。到达8境启天，方能久境长生。臣妾要与王上做最长久的夫妻。你担心自己年华逝去，寡人会弃你于不顾。王上成了永生王，臣妾自然要做永生后才能常伴王上左右。所以当初你劝寡人要提前见会，为的就是急于拿到续天神诀，对吗？臣妾的提议都是为了大衡。不过王上这样问，的确，臣妾也存了这样的私心。哎呀，其实寡人早就应该告诉你，那续天神诀并非是能助你破入8境的宝物。想当初寡人与百里素雪约定不干涉民山建宗之时，就已经知道，那只不过是一个修身的功法而已，而且想要得到它，必须要历经心魔瘴气的洗炼啊！连百里素雪都不愿意修行，如何能帮助王后破入8境啊？而且寡人还知道，这次名山剑会，薛望虚死了，可是你干的。臣妾不知。纵使你年华老去，寡人也不会弃你不顾。见过太子殿下。太子殿下有何吩咐？白杨洞的江离托把这封挑战书转交给你，江离邀你明日在名山封赏大典上与他比武切磋。有劳殿下了。只不过奴婢与这江离素不相识，白杨洞也归属于青藤剑院。这种无名小儿妄想与殿下攀富贵，恐有失殿下身份。大衡能者居上，江离在名山剑会排名第2，父王明日定会对他有重赏。这种人怎么会是无名小儿？
罢了，我也只不过是顺手转交，你退下了。奴婢告退。慢走啊！慢走，会上场。下次再来啊！新鲜的，上一个来。谢谢，非常精致的，哪一个吧？慢走啊！好久没和你一起吃面了。明日劫狱，你却一点都不紧张。早起随口定的日子，没有告诉任何人，也没有丁点的行动。倒是你，一大早连开张都省了，明摆着，一副要有所行动的样子。反正救了林主酒之后，这里也开不得了。哎，干嘛去？开门迎客。明日之后，或许我们的身份都会暴露。关了便关了，也方便行动。救林主酒只有一次机会，你确定是明日？明日的封赏大典，元武和叶真都会在，也是近期风鸣守备空虚之时。我只是有一些担心。担心叶真设局。丁宁小老板可在？今日不开张营业，请改日再来吧。我家公子苏木有东西要转交给丁宁小老板。是太子。见过掌柜的，我家公子托我将此物转交给丁宁。包子，热乎包子，来看看吧。看一看，新鲜的看一看嘞。看一看。看来太子还是选择了帮助我们。你那日只是说托他给荣宫女送一份挑战书，这又是什么？这是荣宫女的卷籍，上面记载了她的修行功法，这对大师兄有非常大的帮助。我要去一趟白羊洞，劫狱之事，还劳烦你告知他们。明日，我会尽可能的拖住元武和叶真的时间。不过这个消息透露的这么准确，朝堂一定会有所准备。元武逼问林主酒数10年未果，如今他是天下第一个破8境的宗师。以他的性子，得不到孤山剑藏毁掉便是。这是一个死局。你说的我都记下了。无论如何，保全自己。你也是。